看我那个了，完门啦！哎、欸，哎呦，哎、欸，这跳好高、哦，是谁？为什么可以跳这个？因为自己跟上了。要死了，要死了！哎、欸，这只有一台车吗？是不是？对吗？是只有一台车吗？回答一下。哇，很坦，多很多，还蛮多台。墙壁他妈有问题啊！我操！不规则的吗？看见墙壁是圆的啊！我也觉得啊，我打两台就好。为什么我都跳不起来？我看一下，帮你看一下，应该没事。我打两台就好，原来不是我的问题，应该没了，应该没了。前面还有一台啊，下去右下角还有一台。等一下，等你。这个可以一拳到位，这個、可以一拳到位，不是有？重拳不是后面那台，后面那台。哦，哦有，一拳到位，那、啊、没事。哦呦，哦呦，啊啊！太低了，再高一点的话就三个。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好酷！哎呦！你可以准备，你可以准备上，因为你楼上有车。啊，那个车只卡在上面，不用不用太急打，不用太急打，先压就好，先压位置。我滑去。是不是？哎呀，我出啊！我跳不到啊！我说，你可以晚点，你可以慢点，你可以慢点。不是，天空。好、哦，我、哦、下一只。哎、欸，刚刚刚刚，对，快跑快跑，快点快点，快点快点，二十。哇，直接踩你车上去了，好狠哦！哇，快、哦、点！哇靠！哇，原来是这样，我把大师了，怎么都差一点？哇操！三个，你可以上，你可以上，你可以上，还有机会，还有机会，还有机会。前面后面，快跑，往内跑，往内跑。哎你，哇，这怎么都没弄到啊？怎么弄啊？我操！都差一点点哦。对，真的都差一点点，对不对？你看到吗？都削过去，都削头皮，从他的头皮哦边边削。让我极限跳啊！好扯、哦！哎，超常发挥。哎、啊，我真的是坦克玩的最烂的那一个。等一下，没得播 BGM 的。